夏天即将将要离我们远去，而我国的中东部地区在夏季由于受到台风多种气象因素的影响，经常会发生严重的城市内涝，而城市的排水系统大多都不能及时的清除积水，很多车主的爱车就因此泡在了水中。但令人很奇怪的一点是，有些车主却宁愿自己的爱车被暴雨淹没，也不愿意将车开走，这到底是因为什么呢？首先我们也得清楚一点，这些车主一定不是故意将爱车淹在水中的，毕竟对于普通人而言，没有人会钱多到那种地步，而合理的解释恐怕就是车主在发现车辆被水淹没时已经无法将车开离，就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爱车被水所淹没。而大家都知道，汽车上最重要的部件是发动机，一旦车辆被水淹没，车主能做的要么就等待水退去，要么是使用人力将车推在没有水的地方，并且要判断发动机是否进水。一旦发动机进水，而车主强行启动车辆，那么会造成发动机的爆缸，直接损毁发动机。所以为了自己的爱车着想，车主们宁愿爱车浸泡在水中，也不愿意强行发动。而另一方面，现在的汽车基本上都购买了商业保险，如果汽车被淹，保险公司是会对车主进行赔付的。而在车主与保险公司签订协议时，很多协议上都写到这样一条，如果车辆发生淹水，使得发动机遭受损害，这种情况保险公司是可以赔付的，但前提是车辆必须静止状态下被淹，或者是在行驶过程中熄火。如果是因为车主在水中二次发动汽车，使得发动机受损，那么保险公司是有权拒绝理赔的。所以说暴雨积水淹了爱车，一定不要开走，不然最后很可能落得人财两空。